说起这个新能源车啊，特斯拉是一个绕不开的品牌。但是说国产新能源车市场智能化智驾这一块谁比较强啊？小鹏啊应该是榜上有名。那么从特斯拉换到小鹏，体验上会有什么大变化呢？这期视频我们就结合小鹏 G9的1年体验来好好聊一聊。说实话 ，G9 这个车从发布到改款再发布，舆论和销量啊可以说是和过山车一样啊。比如说22款，因为过于复杂的 SKU 发布呢，舆论比较尴尬，错过了产品前期最佳的宣传窗口。再加上后来小鹏自己内部啊也在进行激进的组织架构调整，有段时间甚至给人一种摇摇欲坠的感觉。所以说老款 G9 在很长一段时间里销量呢基本是停留在1000台以内。当然，这台车从技术角度来说还是比较强的啊！国内首款全域800伏加碳化硅的纯电 SUV， 出色的智驾放在2024年现在这个时间节点啊，妥妥依然是第一梯队。这些呢也是我当时购买 G9 的一个主要原因。800伏加碳化硅对于大多数普通用户来说啊，更多的是冷冰冰的技术参数。甚至在小鹏 G9 发布之后，网上呢还有一堆人提出了一个质疑啊，说你这个800伏完全就是噱头啊，因为实际生活中800伏快充桩呢是寥寥无几。但这里呢，其实有一个误区啊，就是现在高压桩其实到处都是，而且未来新建的电桩设施基本都是高压充电桩，只不过啊，超过250千瓦的第三方高功率快充桩是比较少的啊，更多的是厂商自建。就拿小鹏 S4 快充桩来说，我们工作室周围找了一圈，基本呢也只有2个，而且呢还有点距离。那是不是意味着800伏高压平台对于现在的电车来说是噱头呢？啊，当然也不是。这里我们分别测试了小鹏 S4 超充第三方150千瓦、100千瓦的充电桩速度。因为 G9 车机充电有碍，没办法按照百分比来显示，我们就从剩余28公里续航开始记录。官方的 S4 快充桩记录到峰值功率呢是280千瓦，10分钟续航里程增加226公里，20分钟的增加383公里。这个充电速度啊，比我那辆 Model 3P 加 V3 超充呢是快了很多啊。高功率坚挺时间要长不少，但是就像我们前面说的，这个 S4 高功率快充桩快是快啊，但是数量太少。那么第三方快充桩的速度到底如何呢？在150千瓦的特来电充电桩进行测试，G9 10分钟续航增加139公里，20分钟增加287公里，30分钟增加416公里。从快充曲线上啊，大家也可以看到，虽然说短时间的回血速度不如官方的 S4， 但是得益于800伏加更高充放倍率的电池，第三方充电桩可以长时间吃满高功率。而400伏平台的 Model 3P 在同一个充电桩上的稳定峰值功率呢，只有85千瓦左右，20分钟续航增加117公里，30分钟增加277公里。在常规的100瓦充电桩上 ，G9 同样可以长时间吃满高功率，10分钟续航增加96公里，20分钟增加198公里，30分钟呢增加300公里。因为啊，150千瓦桩，我家对面广场就有很多，日常补能效率这一块对我来说啊，确实感知很强。全域800伏不仅充电更快，搭载碳化硅功率器件之后的另外一个优势呢，就是能耗更加优秀。G9 的整车重量是2.2吨左右，但是实际的100公里耗电呢却很低，而且默认中档位的动能回收力度啊没啥拖拽感。如果说你是从油车转过来，应该不会有啥不适应。夏季高温，环境温度呢是37度左右，下午阳光比较猛的时候，空调温度呢调到22.5度，分速自动。跑20公里记录一次数据，测试3次取平均值。城区高架路段平均车速呢是58公里左右，100公里耗电呢是14.5到15.5度左右。绕城高速路段平均车速呢是100公里左右，100公里耗电呢是17到18度左右。冬季环境温度5到8度，空调呢依然是22.5度，高速路段的能耗能到19.5到21.5度左右。当然，以上测试呢是在一个相对平稳的驾驶状态下进行的啊。如果你经常深踩电门、激烈驾驶，那么能耗呢肯定会更高。有些朋友可能会好奇啊，那会不会是快乐表导致测试数值看起来偏低呢？这里呢我也是记录了几次表显里程和实际续航里程的数据。比如说啊，去丈母娘家来回路程呢是184公里啊，大概呢有1/2路程在高速上。出发时车内一个人，G9显示剩余里程呢是226公里。回来车上2个大人1个小孩，到家显示剩余里程呢是43公里。也就是说啊 ，G9 按照车内 WLTP 表显续航来算的话，实际达成率呢是非常高的，甚至有时候呢还会出现反向虚标的情况。
反正啊，在用G9这1年时间里，按照我的日常出行半径啊，基本是没啥需要焦虑的。因为从宁波到杭州或者说上海，出门只要充满电，来回路上呢基本上是够用的。即便是不够，中途呢也能够快速补能回血。不过啊，这里还有一个例外场景，那就是如果是节假日进行跨省旅行，那么纯电车型啊还是会有需要焦虑的。核心呢还是电车补能再快，也不如加油快。而且现阶段来说啊，还有大量400伏平台电车，节假日高峰期中途去服务区充电啊，会有很大概率遇到需要排队等充电桩的情况。一台新能源车座舱智能化做得好不好，我觉得语音交互效率高不高是一个重要指标。G9的语音交互，我个人比较喜欢的一点呢，就是它可以不用任何唤醒词就可以直接进行控制，这样比你每次都要喊一句什么你好小屁、你好什么之类的唤醒方式啊，省事不少。整个语音控制体验上会变得更加无感。这里呢，我给大家做几个简单的演示操作啊。导航去天一广场。结果是第几个？第1个。好的。开始导航。为你找到以下路线，请。好的。关闭导航。帮你关掉导航了。后车窗下降20%。后排车窗正在打开。关闭后排车窗。正在帮你关后排车窗哦。打开副驾按摩。副驾播放500的歌。正在打开。氛围灯调成蓝色。好。空调23度。氛围灯设为蓝色了。温度调到23度了。打开前排座椅加热。正在给你的前排座椅加热。关闭座椅加热，暂停歌曲播放。好的，主驾座椅加热关闭了，播放已暂停。打开阅读灯。全部阅读灯都打开了。关闭阅读灯。主驾阅读灯关闭了。关闭所有阅读灯。全部阅读灯都关闭了。常规的车控都是能够比较精准的实现唤醒操作，而且啊，你喊出一个指令之后，它的指令响应速度呢也是挺快的，差不多1秒左右就能完成。操作延迟越低，语音操控给人的效率呢就会越高。当然，这个免唤醒词交互，如果说副驾驶有人和你一直在聊天说话，那么也有小概率触发误唤醒。但总体上来说啊，我觉得影响不大，因为开启免唤醒词的情况下，它会结合上下语义呢来进行分析，并不是说你对话里面只要有相关指令就会立马执行。导航去天一广场。结果是第几个？第1个。好的。开始导航。找到以下路线，好嘞。关闭导航也没事，反正等下路我知道。关闭导航。行，导航退出了。虽然说这段话中间有关闭导航4个字，但这个时候G9呢并不会立即执行对话中的这个指令。另外，G9的语音呢也支持多人对话，可以根据上下文联动控制。打开座椅按摩。我也要打开。主驾波浪按摩正在打开。副驾波浪按摩打开了。关闭座椅按摩。主驾座椅按摩帮你关掉了。帮我也关闭。副驾座椅按摩关掉了。空调太冷了。空调太热了。空调太冷了。温度已调低。空调太热了。调高了。空调太冷了。空调太热了。给你调空调太冷了。温度调低了。空调太热了。高了。空调太冷了。不过小鹏这个车机语音，如果你问它一些生活相关的，或者说和车辆控制本身不是有太关联的问题时，就会变得傻傻的。估计呢还是没有接入大语言模型有关，无法完成太多车控以外的对话。小鹏G9现在什么价格？小 P 没听懂，能换个说法吗？情人节送老婆什么礼物好？小 P 没听懂，能换个说法吗？过几天是什么节日呀？抱歉，这次没能帮到你，有需要再叫我哦。仪表屏左右两侧可以通过长按方向盘上的控制键来进行常用功能的自定义显示。我日常的设定呢，就是左边显示能耗里程信息，右边显示导航，中间呢是默认的智驾 SR 渲染界面。4.4 版本之后啊，G9呢也是支持手机投屏了。有些视频内容不一定车机内的视频 App 上有啊，手机投屏的话就会方便不少，播放源呢也会多很多。直播之类也可以通过手机投屏来观看，会方便很多。右侧这个多功能娱乐屏播放画面，可以通过3指滑动来进行屏幕切换，方便停车状态下主副驾2个人呢一起看。微信上的位置信息经过设置之后呢，也可以直接推送到手机的屏幕上来。
当然，你也可以通过高德地图的推送功能直接同步手机导航界面，因为小鹏这个车机导航呢也是基于高德地图的。反正智能座舱这一块，从特斯拉到小鹏，体验提升呢是非常明显，尤其是这个免换型，同时呢又响应灵敏的语音控制，真的能让整个车机功能控制呢方便不少。除了语音、手机投屏、导航同步、冥想空间呢，平时我用的也会比较多一些。中午吃完饭想休息一会儿，打开冥想空间之后，座位呢会自动卧倒到一个相对舒适的角度，开启座椅按摩，同时播放一些舒缓的轻音乐。G9座舱部分主要的不足呢，还是整个中后面的 UI 布局需要改一改。常用的多卡呢位于屏幕左侧，但是你正常驾驶状态下，方向盘呢大概率会挡到左下角这一排菜单，需要伸个头呢才能看清楚。这台车从买来到现在，辅助驾驶能力上的进步可以说是非常巨大。高情商来说，智驾在不断进步；低情商的来说，就是刚买到的时候，很多智驾算法呢其实都在等 OTA。比如说刚开始的时候，G9的 NGP 其实并没有启用激光雷达，这可能也是现阶段很多新能源车智驾版本需要面对的问题。软件的进度通常是滞后于硬件部署的。截止到目前为止，城市 NGP 的开城速度上，小鹏可以算是遥遥领先了。4.5 版本已经推进到243程。不过这里需要注意一点的是，开通城市 NGP 的地方，并不代表全程全路段都可以实现辅助领航，还是有很多路段是用不了 NGP 的。现在的车机 SR 界面呢，可以显示非常精细且丰富的道路交通模型比如说可以精准显示红绿灯倒计时，是基于视觉方案，而不是手机地图导航上的预估倒计时。各种雪糕筒、电瓶车、行人以及不同类型的车辆等等，甚至前车的转向灯、刹车灯也可以给你渲染出来。可能有些小伙伴会觉得，我日常就开一个 LCC， 有必要给我显示这么多实时路况模型吗？其实这点呢也挺好理解本质上还是智驾能力的一种体现。更精准丰富的道路渲染模型，可以间接证明这台车的视觉能力是比较强的，能够正确识别这些东西，这样呢才能给更高阶的辅助驾驶打下基础。G9上的 LCC-L 除了常规的跟车加减速、车道保持之外，还支持识别红绿灯自动启停，过比较长的红绿灯断线区域都能够正常续上，使用过程中基本不会出现画龙的情况，表现呢还是很稳的。城区 NGP 就我自己使用体验上来说只要不是赶时间上了高架之后，我还是挺乐意开启 NGP 的，让它来辅助完成驾驶。因为开了这么长时间G9的 NGP 在高架上、高速上表现基本是比较稳的。前车速度如果一直比较低的话，会果断变道超车，自动进入匝道、下匝道呢都是挺丝滑的。但下了高架之后NGP 的效率就会变得不太可控。有些红绿灯路口转弯车速呢正常，像是一个正常司机的驾驶策略。但是有些路口的转弯速度呢就特别慢实际变道策略呢也会让人有些看不懂。比如说我们这个匝道下来，它有2个红绿灯左边这个呢是用来指示下面道路的车辆通行，右边这个呢是用来指示从高架下来的车辆通行。我们从高架下来，右边这个呢是绿灯，但是车子同时又识别到了左边这个显示红灯，就会减速停下来。对于目前城区领航辅助驾驶我个人的观点呢，就是你得花一段时间去探寻它的能力边界在你经常驾驶的区域，它哪些路段比较丝滑，哪些路段表现的又比较少。丝滑的路段呢可以多开开，表现不佳的路段呢尽量还是自己开。毕竟同样的道路，晚上车流量少和上下班高峰实际体验呢是会有差异的。因为每个人的日常通勤路段、交通道路的复杂程度呢是不一样的，城区 NGP 带来的体验也是因人而异。自动泊车这个功能的使用率其实也和辅助驾驶一样，取决于效率是否接近于自己开。同样的倒车，手动到15秒搞定，但自动泊车需要45秒，体验呢就会大打折扣。G9的自动泊车，现在大多数场景下，我是非常乐意让它来自动完成倒车的，成功率和效率呢都不错。车位比较空的场景，基本是一把过。倒车轨迹上呢，属于是一边倒一边打方向，而不是有些车型先对车位线，然后原地调整方向再倒进去，需要不少时间。如果是拥挤的车位情况下，实际倒车效率呢也挺高，并不会比老司机倒车慢多少。综合来说G9的智驾部分放在2024年目前这个时间节点妥妥是第一梯队水平好用的自动泊车，出色的 LCC-L， 高速、城区高架路段的领航辅助呢都很好用。当然，结合不同道路的变道策略、红绿灯转弯等等，城区 NGP 距离所有路段都好开。我觉得算法层面还是需要进一步加强提升的。小鹏目前已经发布的车型里面 P7无疑是颜值最高的一款车型，第2款应该就是这个 G9了。同为 SUV，G9的性价比不错，但是颜值这款明显是不如 G9的。当然，每一款车型其实都会有好看的角度、难看的角度。我觉得G9这个车最佳颜值呢，应该是侧看，短前悬、长机干，侧面姿态看上去呢就比较优雅，不会显得墩墩的感觉。那么大家觉得G9作为一款中大型 SUV， 外观满分10分，你会给几分呢？可以走一波弹幕。相对不太好看的位置呢，我觉得还是屁股部分。
尾灯设计啊有点太过于复杂了啊，缺少高级感。内饰方面，老款 G9的豪华感呢是有的啊，方向盘、座椅采用了大量纳帕真皮，开门把手采用是开拉式，好评。方向盘上的按键反馈力度不错啊，左侧滚轮呢是控制空调温度，右侧滚轮呢是控制音量，左边这个星号键啊还可以选择自定义功能。我目前的设定呢，就是一键显示360影像，过狭窄路面时一键开启呢，还是挺方便的。内饰明显的槽点呢也有一个呢，就是中控台位置的钢琴烤漆，日常使用过程中啊非常容易刮花变脏。另外一个呢，就是无线充电位置，明明有2个槽位啊，但是只有一个能充电，15瓦功率，又热又慢。充电位置呢也是有点类似于橡胶材质，脏了呢比较难清理。内饰颜色之前呢只有橙色和黑色2种可选，这些呢在24款 G9上基本都是改掉了，提供了白色内饰版本。中控台这部分也全部换成了皮革材质，用上了双50瓦分冷无线充电。看到这里啊，可能有小伙伴要问了，你这不是老款 G9吗？怎么中控台设计和新款是一样的呀？其实，在24款发布之后，老款 G9用户呢可以付费899元升级到新的中控台和分冷无线。我们呢也是第一时间申请更换了。简单测试下来，小米14、华为 Mate 60 Pro 都可以正常触发高功率快充，体验上要比之前15瓦被动散热的无线充电强多了。所以老款 G9的内饰啊，在新款发布之后也是属于同步换新了。那么代价是什么呢？当然，24款 G9降价之后，也有几个相对于老款减配的地方，比如说每年1500度免费充电啊是不再赠送了。原来丹拿音响改成了小鹏自研的音响，实际音质呢会稍弱一些。这里呢，大家也可以戴上耳机，简单听一下我们这台22款 G9的音响效果。老款 G9 前座呢是由电动象鼻腿托的，对于腿长的用户来说啊，可以有更好的支撑性。24款这个功能呢是给去掉了。老款标配5D 音乐座舱，听歌或者播放电影时，座椅呢会产生律动效果啊。就我自己来说啊，这个功能免费给 OK， 但是作为一个差异化卖点就感知不强了。新款呢去掉了这个功能，加入了背部座椅通风，是一个更实用的选择。老款的座椅通风只有坐垫部分有，背部呢是没有的。空间方面，后排腿部空间，说实话，在这个尺寸级别的 SUV 里面确实不算大，正常坐姿情况下大概是2拳多一点点，甚至这个后排空间对比 G6还略微小了一点。当然，空间对我来说呢倒是不算明显的槽点，主要还是看你家里人平均的身高大概是多少啊。如果是大高个，那么确实腿部空间呢都是一般般。头部空间呢没啥问题，后座坐垫足够宽，支撑呢是比较到位的。支持电动角度调整，不会有坐小板凳的感觉，脚呢也可以完全伸进前座位置下面。底盘方面，我们这台720 Max 呢用的是前双叉臂加后多连杆的独立悬架。主观体验上来说啊，G9对于一些粗糙路面、细碎小石子路面的滤震效果呢是非常好的。整个底盘的行驶质感呢还是很不错的，并不会给你一种中大型 SUV 开起来和开船一样的感觉。车机界面里面呢也是给到了非常丰富的自定义选项啊。平时车上载人的话，默认模式就是一个偏向于舒适的调教。而如果平时一个人开的话，那么我会切换到极客模式，把方向盘的助力设置为运动，
因为默认设定是偏轻的，虚位相对明显，改成运动模式呢就会好许多。加速呢也调整为极速，底盘调整为灵活，这样一个人开的时候就可以兼顾到驾驶操控乐趣了。6.4秒的加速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完全够用，毕竟中大型 SUV 不可能和轿跑一样去追求极致的驾控。相对不太满意的地方呢，就是它的刹车不够线性啊，感觉呢是前面1/3是比较绵软的，后面2/3的刹车力度就比较足。低速行驶状态下踩刹车，如果脚步稍微收着点力，就特别容易刹车点头，需要一定时间进行适应。那么简单小结吧，G9这台车1年时间开下来，3电、智驾以及车机语音交互这几点上，我是很满意的。即便是1年后的现在，整车的电气架构上呢，也是没有任何落后，辅助驾驶这一块也是妥妥第一梯队。对比开了2年的特斯拉 Model 3P， 我觉得现在国产新能源车确实已经在很多方面实现了对特斯拉的超越，尤其是从去年到今年，可以说是进步巨大，而且这个进步呢还在不断加速。1年前，全域800伏加碳化硅可能还是30万加车型的卖点啊，但现在已经是普及到20万档位的车型上去了啊，比如说007、G6等等。加上电池成本相比1年前的大幅降低，现在25万左右就能够买到大电池、超长续航，同时舒适性、驾控方面都出色的车子。可能也只有国内市场大家各种卷，才能把这种原本定位高端的技术，通过规模化量产，迅速降低成本进行普及。当然了，一个产品在消费市场上受不受欢迎，并不是单纯的技术领先就行，尤其是车子这种大件，品牌、产品定义、价格、渠道、营销呢都是相辅相成的。老款的 G9就是一个挺好的例子啊，产品本身不错，也有技术亮点，但是前期营销拉垮，加上价格和部分内饰槽点，销量就是起不来。而重新发布的24款 G9，价格一降，内饰小改，销量相对老款呢就直接起飞了。还真是印证了手机圈那句话，没有不香的产品啊，只有不香的价格。期待2024年新能源车市场能够带给我们更多惊喜吧。OK， 那么以上就是关于小鹏 G9的1年体验了。如果觉得视频做的还不错，希望各位老铁能够点个赞加关注，这是我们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那么我们下一期新能源车长测视频再见，拜了个拜。